大家是数类的东西，我一直强调道法术，数类的东西是促使你能够明理，从理法上，道法术的法上面去真正的理通法随。技术方法是千变万化的，没有一个固定的技术方法。这是佛陀在活着的时候说了十万八千种法，这个法是什么？法基本上就是技术方法。但是万法归宗，归而为一，归到了戒、定、慧三根本学上。也就是说，说了十万八千种法也好，八万四千种法也好，那么它最后就归在一个戒、定、慧三根本学上面去了。那这个戒定慧是什么？戒定慧是法，它就不是 technology， 它不是术。所有的术，它是为了帮助你能够真正的把这三根本学戒，你能戒得住；定，你能够止得住；慧，你能够产生圣观，通过自己的圣观心造万法。说是哎，那你这个在圣观中可以心造万物，可以创造，可以创新，那么这就厉害了，你就是造物者，你就是那个真正的如来了。在这个地方你才可以做菩萨。说这个戒定慧三根本学是整个佛法的理发的根本所在地，任何千门千派，你这个无论是密宗显宗还是什么宗派，你离开戒定慧就不是佛法，可以这样跟，可以一言以蔽之的告诉大家，说这三根本学才是道法术的法的这个层次，也就是所有的十万八千种这个技术方法，最后都是为了让你自然而然的就有了戒力了，自然而然的就有了定力了，自然而然的就有了慧力了。戒定慧是三根本，它本身就是融合为一体的，不可以分隔的一个理，一个法。这是大家要理通法随，为了就是个戒定慧，所以是给了你很多的方法。哎，你坐不住，你这儿疼那儿疼，气脉不通，哎，教给你呼吸法，哎，三脉七轮法，然后这个着火法，把这个不通的地方给搞通，通了你就定得住了，哎，定得住了，你的眼耳鼻舌身意都不动了，哎，你就止得住了，你就戒住了，你就不会犯杀盗淫妄酒了，你就不会去坑蒙拐骗偷了，你止住了，你戒住了，你的定力足了，你的这个空性智慧、空性光明展现了，哎，你自然的慧就开了。这是各种各样的保平气啊、着火定啊、三脉七轮法啊、本尊法啊，各种各样法，它就是为了个戒定慧，就这就是个根本三根本学。那这个法也不是究竟的，也不是为了这三根本，三根本的目的是成佛，是自己获得那个自己的如来，找到自己的如来，去使用自己的如来。哎，这就是什么？这就是道，这个道法术的道这个层次，佛道无上誓愿成。那么你最后你见到自己的如来了，见到自己的本来面目了，会去使用这个如来性了，哎，这就是佛，这就是佛的最高境界，没有什么其他的。这是我们在道法术的上面，大家不必要去追求技术方法，说哎，这个技术方法我学过了，我不用学。哎，那个时候你学的时候不好用，哎，现在学怎么这么好用？哎，这个相应了，哎，这个时间、这个空间对了，对了，相应了。而不能说这个方法我以前练过，我现在不要练，这都什么层次的？这都一年级的东西拿过来我练，我不要练了，我现在要新的方法。你贪那些法干什么？法无我，法没有一个什么法高法什么法低的，这是说你现在得这个病了，你要用这个法去治这个病，你没这个病了，你用这个法干什么？你这不是浪费吗？有的人说，老师你教这么多技术方法干什么？我到底去每天
只有24个小时，你这教的法已经是快超过24的两倍了，48个法了。那我这一天把这48个法都要练一遍。我说你吃饱了撑得慌啊，你一天得了48种病啊，你不就有一种病吗？你戒不住，你定不住，你的慧不开，你就用一种法使戒定慧完成了不就行了吗？对不对？那今天这个用什么法好使啊？哎，你练这个六字七诀不太好使，练这个念佛法也不太好使。哎，我练保平气，忌口呼吸气，怎么一憋一哼一哈，哎，静住了。哎，今天就吃这味药，对不对？你这个换吧，你说，哎呀，我这个心烦意躁的，我这个想骂人，我这个情绪不稳定，啊，老师教了这个五会念佛法，南无阿弥陀佛，怎么佛他也不放光，哎，不放光不好使啊，这个病治不住啊，这个病得不轻啊。哎，说那就换一味药，说用什么药？哎呀，算了，这个不行，我练保平气算了，吸闭呼，然后这个满。对不对？满喜，然后消喜，然后摄喜，哎，最后砰啪啪，哎，这个气通了，他气通了，结果顺了以后一身汗，哎，不烦了，哎，这个药今天吃挺好用的。说是为什么要这个佛陀给108000种法呢？就是为了看哪种药治你当下的哪种病。